中共肺炎疫情持续蔓延，黑龙江哈尔滨市近日感染人数激增。网上传出的视频显示，哈尔滨一辆公交车上发现一名感染者，整车乘客都要被隔离，甚至出现跨省传播到辽宁及内蒙古。另外，有网友透露，哈尔滨19日晚间正式开始二次封城，比之前更严格，街道和小区全都封了，俨然沦为第二个武汉市。随着中国大陆周边多个国家先后宣布禁止粮食出口，中国粮食危机问题引发外界关注。网传视频显示，安徽某地方的官员到青苗地搞宣传，要求种粮大户要有政治责任。网民对此担心，今年粮食收购恐怕会被当局强购强收。中共公安部副部长孙立军19日晚间突然落马，对此公安部长赵克志当晚迅速召开会议，批评孙立军不知敬畏、肆意妄为等。有分析解读，这明显是说孙立军对习近平不忠诚，甚至在背后搞阴谋。此前早有消息传出，孙立军真正效忠的是他背后的主子郭声琨，郭声琨则是江泽民、曾庆红的铁杆亲信。抗疫局势下形成的居家办公潮，导致各家远距视讯会议用户大增，但一些软体的资安问题引起疑虑，尤其是各国纷纷禁用的 Zoom。 在中国四川，就有一间成都秋雨圣约教会的会众，上周日使用 Zoom 进行复活节礼拜时遭到监控，公安随后到6位带头的教会领袖家中将他们带走拘禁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